子是不会飞翔的翅膀，翅膀是落在天上的叶子。孤单是一个人的狂欢，狂欢是一群人的孤单。是不会飞翔的翅膀，翅膀是落在天上的叶子。天堂原来应该不是妄想，只是我早已经遗忘，当初怎么开始飞翔。孤单是一个人的狂欢，狂欢是一群人的孤单。朋友们晚上好，在这熟悉的歌词与音乐声中，我想你已经知道第37期的时光密语听歌故事会要与您分享和怀念的是已故歌手阿桑。相信您和我一样，第一次听阿桑的这首歌时，感觉自己一下子被带入到孤单落寞的情景中去。那种沧桑的声音不会是珠圆玉润的讨喜，而相反却是一种细细的打磨，让人感觉有一些疼痛，有一些怜惜。这首歌是2003年的偶像剧《蔷薇之恋》的片尾曲。那一年28岁的阿桑正式出道歌坛，他独具辨识度的声音很快就占据了听众的心，于是那些听了一遍就会循环播放的歌曲很快俘获了许多人的耳朵。十年前流行的是 MP3， 很多小伙伴为了纯粹的享受阿桑的音乐，几乎把所有的歌曲都清掉，而剩下的是寂寞在唱歌，一直很安静，受了点伤等等，歌迷称他是疗伤歌手。的确，阿桑的歌真的很悲情，可是又那么具有魔力。越是到了心情的低谷，越是要找到搭对的音乐，那声音要足够磁性，可以捕捉一些伤感，那感觉要足够安慰，可以让孤单不掉眼泪。可是许多人听阿桑的歌会哭，会想起爱的失落与无助，会想起爱情里有那么多拿得起却放不下。就像一直很安静这首歌的歌词，空荡的街景，想找个人放感情，做这种决定是寂寞与我为邻。我们的爱情是你路过的风景，一直在进行，脚步却从来不会为我而停。这首歌唱出了无数人放不下又得不到的爱情。这首歌是药又是蛊，缱绻在内心纠缠着，噬咬着。空荡的街景，想找个人放感情，做这种决定是寂寞与我为邻。无奈的爱情，像我路过的风景，一直在进行，脚步却从来不会为我而停。在漂浮才美丽，
终于相信分手的理由有时候很动听，给你的爱一直很安静，来交换你无人给的关心，明明是三个人的电影，我却始终不能融入心里，最早听阿桑的歌曲时就一直在想，一个女孩子怎么会有这般沧桑又干净的声音，这声音不仅仅可以打动人，更会让人深陷到一个故事的情节里，你不会自拔，你甘愿沉醉亦或是沉沦，那是一种特别的声音，你会直觉地感到声音的主人一定有故事。阿桑的本名叫黄艳琳，在28岁出道之前，生活很不如意。他生长在一个父母感情不和又极其贫苦的家庭，从小他在父母吵架的声音中长大，爱的失落植入内心后变成了骨子里的忧郁，在他的歌声中听得到。后来父母离异，跟着没有经济收入的母亲，生活成了最大的问题，无奈他寄居在姨妈家。也许贫苦的孩子早当家，为了减轻姨母的负担，阿桑一边上学一边打工。他做过电子厂的工人，也做过糖纸包装厂的工人。试想一下，有着唱歌天赋的阿桑，做工人的时候排遣苦闷最好的方法应该就是唱歌。Le ciel obscur, la solitude qui nous donne la peine, le cœur qui brise à cause qu'il a vécu seul. L'amour est parti, il y a longtemps que je t'ai vu, c'est trop long. C'est incroyable que je peux vivre comme ça.心又开始疼了，爱很远了，很久没再见了，就这样竟然也能活着。你听寂寞在唱歌，轻轻的，狠狠的，歌声是这么残忍，让人忍不住泪流成河。谁
说的人非要快乐不可，好像快乐有的人选择，找不到的那个人来不来，我会是谁的，谁是我的。你听寂寞在唱歌，轻轻的，狠狠的，歌声是这么残忍，让人忍不住泪流成河。你听寂寞在唱歌，温柔的，疯狂的，悲伤越来越深刻，怎样才能够让它停呢？一直认为能把自己的兴趣发展成工作是一件幸福的事儿，阿桑做到了。1995年，阿桑毕业后考入了义工队，这为他后来的歌唱演绎打下了基础。5年以后，阿桑开始和朋友一起组成乐团，在酒吧驻唱。3年后，也就是2003年，加入华研国际，算是正式开启歌唱事业。这样的经历和许多歌手都有雷同。如果就这样唱下去，哪怕是不温不火也好。可是阿桑病了。2007年，阿桑被查出患有淋巴癌。这之前他已发行了《受了点伤》以及《寂寞在唱歌》两张专辑，在乐坛中产生不错的反响，并且他凭借《受了点伤》获得第15届台湾金曲奖最佳演唱新人奖提名。按说虽然出道晚，但是出名的速度并不慢，这看起来应该星途不错，至少生活上不至于再像过去那样贫苦。然而病魔的侵袭实在来得太突然，发现病情后，阿桑并没有告知他人，甚至连家人也隐瞒着。他照例演出，照例参加活动，他让自己在别人面前笑得很开心。或许他是在想，最后的日子里要认真的活，坚强的活。也或许他认为病情不会恶化到不可收拾，他甚至一度要与美籍华人的男友结婚。人们常说越努力越幸运，而有时命运又似乎偏偏捉弄人。就在阿桑努力的歌唱，努力的生活，努力的寻求生命中刚刚开始的那一缕阳光时，他身体内的癌细胞已扩散成为乳腺癌晚期。半年后，也就是2009年4月26日，阿桑与世长辞，年仅34岁。他的梦没有结束，他的新专辑也在进行当中，可是生命结束了。有网友留言，阿桑之前寂寞只是寂寞，阿桑之后寂寞即是阿桑。9年过去了，伊人已逝，阿桑不在。如今再听他的歌曲，别是一番滋味。My love， 晚安，就别再为难，别管我会受伤，想看体谅，我已经习惯。城市太会说谎，爱情只是昂贵的橱窗，烟火里灿烂陈列甜美幻想，谁当真谁依旧上当，既然你什么你要不一样，因为寂寞太冷。
简单，却又心有不甘。这个城市太会伪装，爱情就像霓虹灯一样，谁离开之后吃饭、旅行，到处走走停停，也一个人看书、写信，自己对话谈心。一个人吃饭、旅行，到处走走停停，也一个人看书、写信，自己对话谈心。天堂里没有车来车往。相信天堂里也没有孤单与忧伤。愿阿桑在那个世界里无恙。朋友们，本期时光密语听歌故事会结束了。时光在安徽合肥和您说晚安，下期见。